那今天我主要讲的介绍的这个，就是因为它比较容易被忽略哦，它不会很容易不会说有什么不舒服的症状，所以有时候就会被轻忽了。但是临床上还蛮常见到的一个疾病是甲状腺的机能低下。那先介绍一下我们人的甲状腺呢，其实是每个人都有的。那甲状腺位置在于我们的脖子、喉咙前面哈正面看起来它形状有点像蝴蝶。那有些人说它因为长得像盾牌的形状，在保护我们喉咙，所以就是盾牌的盾甲的形状叫甲状腺。那它是一个内分泌的器官，那每个人都有的。那它有什么功能哦？因为它是一个内分泌的器官，内分泌就是会分泌荷尔蒙。那人的身体的荷尔蒙有很多种，不是只有男性荷尔蒙或女性荷尔蒙。那甲状腺分泌的荷尔蒙就叫甲状腺荷尔蒙，也可以称之为甲状腺素。那甲状腺荷尔蒙它的功用就是会经由血液循环到全身，那它可以调控全身的新陈代谢。那比如说我们的呼吸要快或慢，或者是说心跳快慢，我们的骨髓会造血，或者是肠子蠕动，然后我们的细胞生长、骨头生长、小朋友长高长大，或者是各种器官的发育，都是需要有正常的甲状腺荷尔蒙去调整它的速度。那因为它影响到全身，所以如果当它功能失调的时候，就会影响到全身的这些新陈代谢所有的功能都容易失调。那如果说它的功能不足的话，我们就会说它是功能低下。那当功能低下的时候，会影响到哪些呢？譬如说以病人来说，他容易感觉到他有什么不舒服，有些人他就会觉得说皮肤很干、很粗糙、很干燥，那头发也会很粗糙、很干燥。那因为贫血的关系，所以有的脸色就很难看，或者脸色蜡黄。那因为新陈代谢速度变慢，然后产热会变少，所以有的病人就会特别觉得怕冷，尤其冬天的时候比往年更怕冷。那平常可能就会觉得很虚弱、很无力。那有的病人就会觉得说那晚上很爱睡啊，白天也很爱睡啊，看个电视就坐在电视机前就睡着了，精神不好。然后他整体来说就是比较懒散，不爱动，然后会比较想要坐着休息。那如果不知道的人看起来就觉得他是有点懒惰这样子。那讲话的话，有的人会沙哑，所以声音会变得比较低沉。那有的人就会以为是感冒后没有好这样子。那因为它那个整个新陈代谢速度变慢，那在肠子蠕动变慢的时候，就会常见就是胃口不好啊，食欲不佳。那有的便秘就会变得比较严重，然后吸收不好。那整个人的反应就会变得比较慢，然后反应比较迟钝。那有时候跟他讲什么东西，他就是好像爱理不理的，或者是记忆力变很差，很多东西都忘记了。那因为这样，另外就是它容易造成浮肿，然后有的比较严重会造成免疫性浮肿，那体重会增加。可是整个看起来就会很像是一个比较懒散的病人，然后又不爱运动，然后不动，所以就变胖了。所以有时候就会觉得好像是个性，感觉以为是个性变差了，然后个性变懒了，没有发现到其实这整个都是一个新陈代谢速度低，然后甲状腺低下的一个症状。我们来看一个案例就是有一个60多岁的退休妇女因为她退休之后就失去生活的重心，所以她平常就是变成不用上班，然后就是在家里面看电视，然后做家事这样子，然后她也变得比较嗜睡，然后平常就是不用早起，所以变得坐着看电视或午睡都变得很长的时间。然后家人就觉得说，记忆力减退就跟她讲什么就都忘记病人也都不太爱出去运动，然后都等在家里面，然后就慢慢的变胖，然后也有一些便秘的情形，那情绪不好，然后反应没有很好，那家人都觉得就是这个是跟退休前的生活差很多就是变得比较懒散，比较怠惰，可能都以为是退休症候群，然后就是都用言语鼓励他说就是要活动然后不要懒惰然后他们不知道这其实是一个疾病的
那有一天他就很喘，然后呼吸不顺，然后很不舒服。那喘到受不了的时候，就赶快到医院来。到了医院一检查，就发现很严重的心包膜积水，所以就经过紧急的处理之后，把心包膜积水处理掉，那喘的症状就比较缓和了。然后在后续检查的时候才发现，原来这个妇女她有甲状腺功能低下的情形。所以在这次检查之后，医师就建议说，这个病人说，他的甲状腺功能低下，所以建议他要长期的补充甲状腺荷尔蒙。可是第一个病人就是在心包膜积水处理掉之后，他那个喘的症状就整个改善了，他就觉得他好很多了，然后所以他觉得他身体已经恢复健康了。第二个就是跟他说，这个甲状腺药，这个西药这个要永远要补充，要一直吃哦。可是病人其实他已经自己觉得他已经改善很多了，然后他又觉得说已经比较好了，然后不要乱吃，不要长期吃药。如果长期吃药，万一是变成依赖或者是造成身体的肝肾功能负担的话，就不好了。所以他觉得比较好之后，就没有再吃药，就停药了这样子。可是后来医师就是发现他停药之后，就是因为跟病人讲然后病人就是因为记忆力不好所以回诊就跟他说要吃药他可是其实回去也没有认真吃因为他甲状腺功能低下，就很容易记忆力减退，所以他也忘记要照原本的时间回来看门诊或是抽血，所以后来就是把家属找来，然后跟家属讲说你妈妈这样子记忆力不好，然后很虚弱、很懒惰，不是个性的改变，而是真的是那个需要补充荷尔蒙。所以病人一开始是由提醒家属，然后由家属去就是让病人记得吃药，然后才慢慢把他的甲状腺功能补回正常。为什么甲状腺功能低下要治疗？因为以病人的角色来说，有很多症状他觉得不明显，所以他喘的感觉改善之后，他就觉得他的病已经好很多了。可是我们知道甲状腺它的功能是调整全身的呼吸、心跳、造血、新陈代谢，所以如果功能不足的话，就很容易并发其他疾病。譬如说，对大脑来说，它有可能一开始只是记忆力不好，然后忘记东西，可是久了之后，它有可能记忆就智商会减退，它甚至变成老人痴呆症会跑出来。那对心脏来说的话，有些人是心包膜积水会很明显的不舒服，但是心脏的功能也会变得越来越差，所以长期来说心脏会容易衰竭。那呼吸的话也会影响呼吸功能，那有的很严重的话会让呼吸变慢，甚至呼吸就停掉了，会呼吸衰竭的状况，那这个都很重要。那有的是情绪不好，那甚至会产生忧郁或者是情绪低落的问题。那这些状况如果都没有治疗，变得严重的话，都有可能会危及生命，所以这个是要治疗的疾病。那治疗方式很简单这个治疗方式其实就是要配合医师的建议，然后给他很定期、很规则的补充甲状腺荷尔蒙。那甲状腺荷尔蒙目前的制剂就很简单，它是口服药，所以只要吃药的。那普遍来说都是1天1次就可以了。它不需要用打针的，或者是说用注射的，或是来医院吊点滴这样子。那我们为什么要定期追踪？因为每个人需要的量可能会有多少的不一样，比如说依照甲状腺退化的程度，或者是他的体型。那平均有的人吃，譬如说1天半颗就可以，有的人1天可能要吃到1颗半。每个人需要量不一样，所以我们要定期追踪抽血，来看看他补充的甲状腺荷尔蒙有没有达到在正常的范围，这样子比较稳定。那整体而言的话，这是很简单的治疗，然后它也很便宜，那它治疗效果非常的好。只要正常的吃了规则的使用自己需要的量的话，病人就可以恢复到完全正常的甲状腺功能的状态，所以就会可以变成一个没有病的状态。所以有哪些人比较容易变成甲状腺低下？因为台湾这边台湾以前是缺碘的地区，然后我们是一个高甲状腺疾病盛行的发生地区，所以甲状腺疾病有可能会亢进或低下，或是产生结节，或是开刀，所以这些之后都有可能会造成甲状腺功能不稳定。
那第一个就是有甲状腺病史者，有些人年轻的时候有甲状腺亢进，或者是他的家族里面有所谓短骨或是大脖子，就甲状腺的这种体质。那他有可能在年纪大了之后，甲状腺退化的比较快，甲状腺功能就不够了，就变成甲状腺低下。再来就是曾经接受过甲状腺手术，他年轻的时候可能因为脖子肿，或者是说他有甲状腺亢进，或者是有一些结节，然后就把它切掉。那不一定是恶性的，很多都是良性的。那切完之后就都很正常，然后追踪都没事。所以他可能30岁的时候做这个治疗，然后50、60岁的时候已经过了20、30年，他就忘记他曾经有甲状腺的问题。可是因为曾经开刀过，所以甲状腺功能随着年龄本来就有可能会衰退，那特别是有开刀过，在老的时候更有可能甲状腺功能不足，所以有些问起来就是年轻的时候曾经有开过刀的，这个就是老的时候也有可能会甲状腺功能低下。再来就是原子点，那因为有些人甲状腺亢进或者是甲状腺癌，那他可能会除了开刀之外，他会接受原子点的治疗，就是我们所说的放射性碘131的治疗。那这个，因为它会把我们的甲状腺破坏掉，所以之后有可能会甲状腺低下。但是它的破坏有些时候是很慢的，就是一开始破坏，那它可能做完这个检查之后，半年、1年很认真追踪，可是这时候都还蛮正常的。可是有可能3、5年之后才开始低下。所以这个有时候它就会恢复正常之后，就会忘记要回来追踪。那另外就是有少数的病人，他比如说他是有鼻咽癌，或者是颈部有什么检查，有一些癌症，所以他有做一些放射性的治疗，那这个也有可能会破坏到我们的甲状腺。所以简而言之就是，只要曾经甲状腺有问题的，开过刀，吃过药，或是做过原子点的，他将来都有可能会变成甲状腺低下。所以这些人将来身体在出现异常，就开始跟平常不一样的时候，他就有可能要追踪。那这个期限有可能20、30年、40、50年才发生，所以有时候病人就会忘记了。那其实现在最危险就是会造成心肺衰竭，然后呼吸衰竭的死亡。可是其实它只要治疗就可以了。所以我们要注意它一些症状，就是如果说我们用新陈代谢来比喻的话，有时候就是像电池没电那种感觉，就是很怕冷，然后浮肿、虚弱、爱睡、记忆力减退这样子。那有这些症状，不见得每个人每一种症状都有，有的人单纯只有一个，比如说他单纯只有便秘，那有的单纯就是一直虚胖起来。那这时候就赶快就医。然后如果说是确定是甲状腺低下的话，只要长期依照医师的指示来服药，就可以处理这个问题。那我今天报告到这边，谢谢大家。好，谢谢陈佩。